为什么买个冰箱能有这么多坑？因为从来没有人和你说真话。假如我是安装冰箱的师傅，我一定不会提醒你，冰箱到货后不能立马插电视机子，因为我急着等你确认完，我要赶去下一家。你要是不静置4个小时以上再通电，会大大影响冰箱制冷效果，因为冰箱在运输过程中颠簸，冰箱里面的机油会流到制冷的管路里。如果这个时候突然通电，就很容易烧坏压缩机。但是这又和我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一定不会告诉你，不要通电后就立马把冰箱塞满食物。冰箱如果一开始就满负荷的运行，后续很容易产生噪音，两侧还容易发烫，使用寿命直接减半。我一定不会告诉你要让冰箱空载运行8小时，等到冰箱温度降下来之后再放食物。但是反正又不是我用，我才懒得说这么多。我一定不会告诉你要等冰箱检查没有问题了之后再把包装盒给丢了，不然退不了货。反正我送到了就行，后面坏了也不关我的事儿。